Assalamualaikum. I'm in Taipei Da'an Park.放这里啊，这边也可以啊。换一个台湾，那就是会有别的地方没有，所以台湾蓝雀就台湾特有，所以它是台湾萍蓬草。Thank you.